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日我哋會教你點樣更換Dyson SV23 吸塵機嘅馬達，保持你嘅吸塵機運行如新。首先，準備好工具，包括螺絲起子、扳手同新馬達。首先，確保吸塵機已經關掉電源，然後拔掉插頭。第一步，將吸塵機翻轉過來，揾到底部嘅固定螺絲，使用螺絲起子小心地將佢哋拆卸。記住，拆嘅時候要留意螺絲位置，以便之後重新安裝。第二步，當底部嘅外殼拆開後，可以清楚見到馬達，小心將馬達上的電線斷開，特別注意唔好損壞到其他部件。第三步，使用扳手拆卸馬達上固定嘅螺絲，然後將舊馬達取出。安裝新馬達時，記得將電線按照之前的方式接回，確保連接穩固。第四步，將新馬達用螺絲固定好，然後將底部外殼重新裝上，記得將所有螺絲都固定緊。最後，將吸塵機翻正，插上電源，測試下新馬達運行是否正常。如果你唔確定自己能否完成，記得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專業技術人員可以上門幫你檢查，甚至取件送件，你只需聯絡我們就可以。維修之前，我哋會提供透明嘅報價，確保你清楚每一項收費，免除後顧之憂。跟住呢啲步驟，確保你嘅Dyson SV23長期運行無阻，保持家居清潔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